Hello，各位，这是阿伟的投资日记，我是阿伟。前阵子我有发布了一部影片，标题叫做《破解移动平均线秘密，让你赢在股市》。就是在那一部影片当中，我有详细解释了我所运用的唯一一个指标，就是移动平均线。我主要是用两组移动平均线跟3个参数，就是2组移动平均线就是 SMA 简单移动平均，还有 EMA 指数移动平均，3组参数就是20、60跟120日。对，这3组在里面我有详细讲了均线的算法，以及怎么透过体构价去推演，包括到最后数据上怎么应用。我觉得还没看过影片，大家可以去看那一支。接下来2个周末我都有去发我的投资账户记录，里面会用 K 线图去推演行情，有带大家看我是怎么用那些均线的。在这之外，我的 K 线图表当中，我还是会运用到其他的一些工具，让我去方便我去分析。所以我想说，就用这一集的时间跟大家分享，我还有运用哪一些工具，或者是我还有在做哪一些 K 线图上面的观察，让大家去参考看看。